要不来，一块玩玩啊！不，来，试试老王，没关系，我不会这个，没关系，来试试看啊，能把杆子甩出去就行了，是吧？上不上钩那要看你运气了啊！那行，那我试试。哎啊，好哦，把这扔出去是吧？这个蛮好啊！来，1、2、3。哎呦！哎呀！对不起，挂人了。对不起，那挂哪了？我看看。哎呀，流氓啊你！他得帮你把鱼钩摘下来呀。对，我会小心的。我实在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这位女同志，就这一小鱼钩也没把您的裙子给挂坏，你千万原谅啊！哎呀，怎么又挂上了？呀，老王挂脖子上了！来，老王怎么办？来，先把线剪上。线！哎呀，出血了！你对不起，实在是对不起啊！这怎么办，老王？哎呀，钩在上面了！哎呀，不能强摘啊，强摘会流血的，快到医院去啊！到医院。对不起，同志，我送您上医院。别碰我！哟，这谁把我们杨大夫给害成这样了？真该好好的敲他！这个酸不拉几的老男人，敲他！轻点！来吧，咱们清算一下。啊，这位女士怎么称呼啊？不用称呼。这治疗费我来赔偿。不用说这些。我问你，你还有文化吧？有一点。那是钓鱼的地方吗？我不知道呀，我的同事在那钓鱼，他让我试试，我就去试一试了。试试？这么说你不会钓鱼啊？不会。你不会钓鱼，你在那种地方甩杆子呀？你把人勾到了怎么办呀？把人眼睛勾坏了怎么办？这位女同志，你听我解释一下。其实我注意到后面了，没想到我往前甩的时候，你就从后面过来了。你说这……照你这么说，我就不应该从那路过是吧？这些都是意外，对不对？你有什么要求吧？赔偿。我刚才提到了赔偿问题。我说的是精神赔偿。我在那里像什么样子？那么多人看着我，要你老婆弄成这样子，你能袖手旁观吗？我能理解。你要是个男的，我肯定饶不了你。这位女同志啊，我这次出门也没多带钱，要不这样，您给我一个地址，我把钱给您送回去。哦，您要是实在不放心，您跟我回一趟家，我把家里钱取给你。你知道我想要什么吗？我想送你。这位女同志，您要是实在想解气的话，想揍就揍吧，揍哪儿都行。哎呀，回家让你老婆教训你妈。我没老婆。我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不负责任呢？像你这种人就是欠揍。不。燕儿啊，这孩子怎么这么闹腾啊？燕儿，这么晚了你还磨蹭？你是谁呀？我是婷婷的爸爸，我叫方浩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是小燕让我来修水，小燕让我来修水龙头的。